快好有10年左右没见过这现做的萝卜了。哦，你瞅这哦，小红啊，你看，直接说吧。能直接说？我怎么不能说啊？还真是。你又换手机了？那你扫吧，站顶起来扫。我为什么看你这个？我是现做的，我看一下。快好有10年左右没见过这现做的萝卜了。好，开始了哈。现做的馍馍，我的个天呐！俺外来烙馍，我到酒店上弄点白糖卷着就吃了。没有菜吃了是？回来要着烙馍就从那里边拿。对对对。我给你看一包看。哎，我小时候炒的时候，不是炒不是烂。啊。然后。对，看起来。我瞧你瞅这哦，对。小红啊，你看。再看。看起来。哎，不好样的吧你？这是你烙的吗？有一个是我烙的。确实是你烙的，都糊了。那个给俺拿出来。我就不给你吃，我这两个烤肉真香。我这个烙馍汤有点干，我发现拿的有点晚了。不然能糊吗？就是的。没糊，我这叫糊吗？我给我评评理啊，对不对？这不是正好的，这都在我的拿捏之间。这肉弄得不错，你看吧，都是刮的。这地锅鸡啊，38，我觉得1小份的。一烙馍馍就是香，这个烙馍的香味儿都盖过这个辣椒的烤肉的香味儿。把这炒菜弄的。但是这个鸡啊，38这个量有点大。它这个鸡啊是现弄的，我能看出来，这个鸡现弄的话，它的肉弹。和地锅鸡太一样。一般烧烤店真没有几家做地锅。对，因为地锅太麻烦，他做地锅就做地锅，他的地锅还是现弄的。现在很多餐饮店就是干烧菜的，他的地锅鸡都是收好之后再捞出来加热，就是有点东西不用吃，就是一看就能看出来它是现编的，知道吧？这一点就很厉害。这家炒菜确实不错。我最早搁这吃是5、6年前，玩烧烤更一样，先看它的串，肉那么大。马上就回去了。几号走的？我让牛肉成把酱给熬出来。我肯定的，肯定。不好意思打扰一下，我想问一下咱地锅鸡味道怎么样？肯定好呀。因为咱这边是刚上新菜，我想调查一下，问一下，反馈一下子，可以帮我们做一下宣传。我这还不够宣传吧？应该还是那。谢谢谢谢。就哪边是什么？这边有这种大炮，就说明它烧透了。好吃是好吃，但是我要是个人口味的话，我觉得再放点醋，加点酸味儿是吧？加点酸味儿，然后呢再放点小青椒。这是这里边最大的两块。这个好像不是肥肉，是肉筋是吧？猪崩的羊肉，它不是纯肥肉。然后这样吧，你看看吧，看一弄，然后一贴，6。你看看，要不回来再给你点一个。带走。你看这9月份快淡季的时候，他这生意，你看你去一趟多不容易，我肯定得带你吃最好吃的牛板筋，这个一定要吃，香甜。辣椒子正好解腻。这没有必要上那些所谓的网红店。哎，对，这属于网红店吧？这里没人拍过，就除了我拍过。那这马上不也就网红了吗？太尴尬了！你看这11来到徐州玩的朋友们，就这家店就很好，烧烤、烙馍现烙的，手擀面现擀的，离市中心还远，没被人发现。不对，新城区都知道。后来再吃完现擀的手擀面，我要是不是看着现擀的，我也不吃。真的，其实我这也差不多，我就烧点香菜。直接说吧。能直接说？我怎么不能说啊？还真是。我拿点香菜，行，就1点就够了。对，这点不就好看了吗？面的口感是那种肉牛的感觉。
你要是没个几斤的胃，你到徐州来就这些菜，你想尝一刀子，你都得吃汤。这个面真不错，你看我喝到最后了，它这个油，我建议大家，咱的手擀面也做成这样的，就是别太油。汤也好喝。行，这是咱的最后一顿饭了，今年的最后一顿饭，带朋友吃饭到此结束。行，一人吃饱全家不饿，打包走人。